胶东三巨头哪三位？胶东三巨头，我来当大哥，都没什么意见吧？胶东三巨头，口气不小，都是哪三位兄弟啊？青烟威。青烟威，为何不是青烟威呀？青烟威，我三兄弟地缘相近，风俗相同，都实力不俗，都家里靠海。最最重要的一点，我们三兄弟都吃鲅鱼馅饺子。青烟威也可以吧？老四，你们家里也有海，实力可比那小威强多了吧？哦，他们这个组合我就不参加了吧。你世界潍坊五，我觉得这个名号挺好的。四弟，如果你想加入，我真诚欢迎。毕竟我们都是沿海城市。青哥，我就不参加了吧。我就是我有个小小的请求哈，你能不能离我家小蜜远一点？是啊，小杜以前也是四弟家的，后来被你招揽了吗？人家小蜜现在跟四弟过得挺好，我劝你知足常乐。知足常乐，按说小齐他也不是你的人吧，人家打小就跟着德兄混，打小就吃扒鸡。可小齐家里建个游乐场海底世界，前面都要加上全程俩字，这个有点过分了吧。看破不说破啊，看破不说破。